大家好，我是用心看农村。今天来看一下菜园里面种的黄秋葵，长得特别的旺盛啊。由于秋季要更换别的蔬菜，我们要把它拔了。来介绍一下拔掉之后的黄秋葵，它有什么用处啊？黄秋葵作为一种蔬菜，特别容易种植管理。种下去之后会一直不停的生长，最高的苗已经达到3米多高。黄秋葵的嫩荚能够持续结果2-3个月。现在由于秋季的到来，菜园的土地要更换别的蔬菜，拔掉这个黄秋葵的根部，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下它有什么药用价值。刚刚拔掉了4颗黄秋葵，上面还有那个花朵跟嫩荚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根系啊，特别的发达，有点像那个萝卜根系。拔掉了黄秋葵，全株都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树皮有通经的效果，治月经不调。黄秋葵的根系入药特别的好，采收黄秋葵的根，洗干净晒干，熬水喝，能够有一定的止咳的效果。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黄秋葵，它的全株、树皮、根的作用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朋友请点个关注、转发一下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